观看王天一的棋确实是一种享受，他许多的妙术匪夷所思，精彩绝伦，可以说呢是神鬼莫测，达到了象棋水平的最高境界。这一盘棋呢，就给大家分享一盘王天一先手大战郑惟桐的精彩名局。红方王天一开局呢是正山保飞下去，郑惟桐跟着补象，冲七兵，攻七卒，上正马，黑方边马，红方横车，黑方跟着走横车，红方平车过攻占肋，黑方上一正马。那这里红方一般呢多走过河车，教练呢可以上马排河对炮之后欺负黑马，比如说黑方补个士，红方上马排河这里你不吃他要吃你，如果说你吃掉他平炮一打，教练的这个七路马很容易呢受到危机。那么当时红方走的也是非常稳健，先巡河车，黑方平车占肋，红方拐角马，黑方补士，教练呢可以出贴身车跟红方的强行对车。那红方把第二个车呢开出来，黑方平车腰对，红方也只好对调，因为后边呢还有马，不对不行。黑方试调之后，拱兵腰对，黑方平车吃马，红方揣攻马，拱卒吃兵，进车吃卒。那黑方这个马是有跟的，黑方进车捉炮，红方的退炮底线，为啥没有选择平炮打马呢？假如红方平炮打马，黑方可以上马排河，红方补士，黑方可以退车，这棋走下去红方并无利可图所以实战红方直接退炮底线，防止黑方上马。那黑方把马跳上来，红方上士七车，黑方车退一，然后红方上马设下陷阱。假如黑方拱卒吃马，红方进炮打车，黑方只能车进二，回马之后呢蹬着车，那这棋弄不好只能先把马对调，红方一吃，红方还是稳吃先手的。所以说呢，黑方拱卒也是讨不到便宜。那么实战黑方退马要求对炮，而且蹬着车，红方进车吃马，黑方吃炮之后，红方把马一吃。那现在吃着边卒还吃着炮，黑方平炮保卒，红方进炮随时打车，黑方巡河车，那红方进马崩曹。行棋至此就到了这盘棋的第一个关键转折点。作为黑方来说，正招呢还是应该进炮。假如红方卧槽马，黑方可以退车吃马，红方平车保马，黑方拱卒之后呢打着车。比如说红方此时退车，那黑方就送卒渡河，红方用象吃卒之后，双方大体均势。那么实战走到这里，黑方并没选择进炮，而是平车防住红方卧槽马。不料红方一招退马挡住了黑车，教练的较抽的棋，车炮合将抽车，而且此时呢还吃着中卒。那黑方进炮保卒，然后红方退车兵领先。接下来黑方拱三卒，红方用兵吃卒，黑方平车吃兵，那红方上马排河，这随时呢有可能吃中卒，然后呢再蹬车。黑方平车顶马，红方把马退回，黑方上马助攻，红方回马金枪。那下一步棋有吃炮的棋，黑方炮退一，为啥没有平炮打车呢？如果说你打车，那么他一退马，这个炮呢就丢了。这棋呢红方可是多子占优。那么实战黑方退炮也是迫于无奈，红方拱兵抗通车路，黑方退炮调行，红方炮争中路。下一步棋呢有打中卒的棋，黑方进炮保卒，那红方进车紧盯黑卒。那么现在是车和炮同时盯着黑方的中卒，这个中卒呢保不住，黑方补士之后呢，到了这一盘棋的第二个关键转折点。作为红方来说已经呢是小占优势，正招呢应该是进炮打中卒。那如果黑方打掉，红方平车吃掉还吃黑方的马这个棋呢红方稳吃先手。那么实战红方并没有进炮打卒，而是拱起了中兵。按理来说这一招棋走出来黑方呢又一次夺得了主动权他可以用马吃兵同时打车，红方平车吃卒，黑方把马对调，红方上马一吃，黑方平炮这样的话黑方是完全可战的局面。那咱们回到实战，实战黑方车进一，这招棋呢是本盘棋里边黑方走的最大漏道，也是一个导致黑方输棋的关键一手棋，那就给了红方拱兵吃卒的机会。那现在也不能平炮打，黑方正招呢还是应该进车把炮呢跟住，防止红方进马。如果说将来红方进马，黑方呢刚好一个吃炮的先手。那么实战黑方平车占肋守住了将门，但是车炮呢很难联合进攻。
那么这一手棋呢，是本盘棋里边黑方走出的第3步软招，那就给了红方上马崩曹的棋。那黑方主动出将，那红方退车准备平车将军。按理来说黑方此时正招呢，应该是上士来防守。那么实战黑方平车抢占内道，守住将门，这招棋是本盘棋里边黑方走出的最后一步漏招，也是导致黑方输棋的最关键一手棋，给了红方上马踩士的机会。如果此时黑方吃中兵，红方退马将，不论你这个棋起将或者说进将呢，它都是退马吃炮，这棋呢走下去红方几乎胜定。那无奈之下呢，黑方用士吃马，红方进车一将，那黑方起将之后把象一砍，那现在呢还吃着马，黑方上马之后红方拱兵破象，这等于红方进马踩士是一步惊天妙手，可以说呢是坏掉了黑方的所有防线士和象呢全部被吃掉了。那下一步棋呢，这里拱兵还被将，黑方无奈之下只好把士呢撑起来，红方退车将，黑方一退将，退车呢随时可以吃士那么走到这里呢，可以说黑方已经是防不胜防。实战的黑方选择了平炮准备呢退炮防守，那红方选择落象黑方呢再选择进炮。如果此时你选择这个退炮，那么红方极有可能炮退一，将来呢再把车吊住，这也是红方胜利的局面。那么当时黑方进炮压马，那红方先飞象，准备将来呢上马排合跟黑方对峙。黑方一平炮，那红方退炮，将来呢可以平炮把车呢先吊住。黑方炮阵中路，不让红方的平炮视角把车吸住，那红方上马要求对此，黑方也只好吃掉，因为呢蹬着炮。那红方上下一吃，然后黑方起将，那红方一出帅，黑方平车一将，红方的电炮。那下一步棋呢，这里砍士是绝杀，那黑方呢平车再来防守，然后红方一平炮，黑方呢发现大势已去投资认输，最终呢是王天一获胜。因为下一步棋呢直接平车砍士，这是防守不住。随便比如说黑方走一步棋，他砍士呢绝杀，因为车前炮后这个棋呢他是防守不住。那如果此时要想走下去，比如说退个将，红方呢就拱兵总之下一步棋呢进车绝杀平车也是绝杀，防不胜防。那走到这里如果说黑方比较顽强的招法，也只能说弃车砍炮了。那红方士掉之后红方有车杀无车这棋呢他也是防守不住。比如说此时呢平炮现在给士生根，那红方可以进帅了，黑方这里呢也是防不住。比如说此时呢随便退，那么他一进这个炮呢又丢了这棋最终难逃一败，投资认输也是必然的选择。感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更加精彩，再见。